下大雨？艳阳高照的，晒死条人命，怎么可能下雨？你小子该不会是闲着没事儿干，故意拿我开涮吧？这种时候大家伙都在饿肚子，让别人爬上爬下的，就弄得更饿了。若下雨了还好，没下雨的话，旁人得怨死我。村长说我也没这么闲，没必要呀，特地过来拿这种事情说教。我是说真的，吴兴啊，你去找找看有没有蚂蚁搬家。反正啊，我家今晚啊连夜修房子，其他人修不修与我无关，反正该说的我都说了。如果真发生了暴雨塌房的事，压死人也与我没干系。说映雪和孩子在家等我，先回去了啊。爹，苏大哥从来不撒谎，他们家安身立命的老宅离村子远，如果不是在山上遇到了端倪，是绝对不会特地跑这一趟的。我看您还是通知下去吧，我和几个弟弟上屋顶查看查看，万一真有大暴雨，咱们村得有防备才行啊。你平时和苏毅聊不来吧？就这么相信那小子的话，相信明天会下大雨？我不是相信苏毅，而是就他平日里的人品考虑，觉得他没必要开这种玩笑。苏毅又不是疯疯癫癫的二流子，从小到大您见他造过谣吗？苏毅离开村长家后，去找了苏兴武，人家要带他们一起逃荒，多少算是份心意。明儿会下雨这事儿啊，多多少少得跟苏兴武等人提一嘴。苏兴武没说信，又没说不信，但是收拾行装的动作未曾停下来，直到晓得了会多注意。谢过后，就把苏毅送出了家门。苏毅无奈，顺路到山脚边砍了2棵树，拉回去替换家中腐朽的房梁。孙明辉速度很快，不消半个时辰，明天会下雨的消息就传遍了整个村子。大家伙不知道该不该相信，但小心一点总没坏处。可大多数人还是不信的，尤其是苏家老宅这边。苏金缠着孙明辉问东问西，得知消息是从苏毅嘴里边传出来的，当即是白眼一翻，关门睡觉。好闺女，现在满意了吧？爹按你的要求把房子整好了。小丫头鬼精鬼精的，怪不得映雪私底下跟她说，他们闺女可会凶人了呢，连亲爹都敢指挥，长大后定是个管家的好手，哈哈哈。他苏毅啊，可忒有福气嘞。他爹是天底下最棒的，是这个厉害哟。还有哪里要改要修的，尽管指挥。阿爹相信咱们小全宝，咱家小宝贝啊，说明天会下雨，就肯定会下雨。此时的苏毅啊，还没把全宝说的话当真，只知道自家的确要修屋子。阿爹，我们再去寻4根木头，把屋里4个角落支起来吧。如果妹妹所言不虚，那么大雨要毁掉的绝不止屋顶，甚至4面老旧的墙都会坍塌。虽然他们改变不了墙壁坍塌的结果，但用木柱支着屋内4个角落，可以在土墙倒塌的时候多争取一些逃生的时间和机会。大哥哥好聪明，这样的好办法，本宝宝怎么想不到呢？阿爹，照着大蝈蝈的话来做吧，这个办法很好哟。苏青云得到妹妹的赞许，脸破天荒的红了。妹妹现在肯定很崇拜她，对吧？苏青阳一脸懵懂，怎么感觉大哥哥说的话妹妹都听得懂啊？妹妹可真聪明。一家人齐心协力，把4根大木柱子支撑在房子的4个角落。苏毅再往上踹了2脚，见稳稳当当的，这才放心的躺在孩子们身边。武映雪和苏毅十指相扣。一哥，明天若不下雨怎么办呢？他回过头才发现刚刚还生龙活虎的男人，这会儿呼噜声都快能把屋顶掀下来。登时失效，上山转了1天没收获，回来又要砍树又要铺顶，累坏了吧？武映雪将脸靠在苏毅的胸膛上，嗅着男人身上淡淡不难闻的汗味儿，慢慢也跟着进入了梦乡。这男人给了他太多安全感，尤其是在他落难的那些日子里，简直是他生命中的一束光。第2天一大早，全宝小小的短腿一蹬，睁开眼睛，家里人早都不见了踪影，明显是他睡过了头，晕乎乎的，头好痛痛啊，2条腿好像都不是自己的了。也难怪之前他都是在家里小板凳上坐着，去哪里都有姑姑们背着，昨天上山之后却是自己走，一下子猛烈的运动好像拉伤肉了，得在家里养好几天了。全宝拍了拍脑袋，跳下床，踏了鞋往外走。苏清扬正在院子里编扫把。妹妹，你醒了，阿娘在厨房里留了粥，你快漱口，然后吃早饭吧，不要饿着哦。等二哥编好这把笤帚再来跟你玩。全宝揉着惺忪的眼睛，坐在苏清扬旁边。
二哥哥、阿爹、阿娘还有大哥哥去哪里啦？阿爹和大哥哥说想趁热打铁，去昨日我们猎到野鸡的地方，看看能不能多抓几只，拿到集上卖钱，可以把家里的房子重新起一遍。阿娘一块去了，说要多掐点野菜回来，晒菜干囤起来慢慢吃。今天阿爹和大哥哥出门时带上了弓箭，若是昨天他们看见的猛兽敢出现，就直接猎了，拿到集市上一起卖钱。哎呀，不是跟爹爹他们说过了吗？中午就要下大雨的，到山上去，万一遇到危险可怎么办呀？不行，我要去山上找阿爹、阿娘、大蝈蝈。回来！苏清扬一拉全宝，妹妹直直地坠在他怀里。阿爹临走前就想到你醒来会闹，果真如此。他说了，会在午时之前回来的。真的哦？妹妹不乖，连阿爹的话都不信了。呵呵，阿蝈蝈，人家才不是不相信阿爹呢。等阿爹回来，你可不能乱说话哟。只要你乖乖吃饭饭，二哥哥就告诉阿爹，不然我就和阿爹说，全宝不信任阿爹，让阿爹揍你屁股。阿爹才不会揍人呢。哼哼，阿蝈蝈坏，吓唬本宝宝。全宝哼了一声，但还是飞快地跑进屋，将竹篮倒盖着的菜粥拿出来，大口大口地吃。